咱阁继续来读上帝的话，马太福音书第28章第1节到第10节。过了安息日，礼拜日天拄光的时阵，莫大粒的玛利亚甲另外一个玛利亚做伙到墓去看。忽然有大的地动，主的天使对天降落来，将石头割开，坐伫顶面。伊的面貌像死人，伊的衫亲像雪遐尼白。高手的人都惊甲皮皮喘、皮皮准，敢若像死人。迄个天使答妇女讲：毋免惊，我知恁要找迄个红顶是未客的耶稣，伊无伫遮。照伊所讲的，伊已经过活。恁过来看藏伊的所在，恁赶紧去答伊的门徒讲，伊已经对死里过活啦。伊要比恁大先去加利利，伫遐恁会见到伊。会记即我甲恁讲的话，妇女就紧紧离开墓地，搁惊吓，搁大欢喜，走去答伊的门徒讲。忽然间，耶稣伫路上出现，对因讲：“愿恁平安。”因往前抱掉伊的脚拜伊。耶稣对因讲：“毋免惊，去甲我兄弟讲，叫因去加利利，伫遐因会见到我。”